地藏七常见问答一千例，大同世界治病救人，疾病通论。问：我不是佛教徒，父母都80多岁了，近日先后发病入院，请问子女应如何尽孝？答：大家如遇到身心疾病，建议大家首先要去合法正规的医院治疗，积极配合治疗，以达到康复的目的。如果有缘，对佛法有信心，大家也可以通过佛法修行配合治疗。如果你的父母不相信佛法，千万不要勉强他们学佛。问：一个人所得的病是否与前世的恶业有关？贪财会得什么病？嗔恨会得什么病？通过今生所得的病，是否可以判断他恶业的类型？答：往往和过去世的业力有关，也和这一世我们逐渐造作的业力有关。具体后果，请看看《地藏经》都说明了，可以判断。问：遗传性的病也属于业障吗？答：往往是人以群分，同样业障的人往往到一起。常见疾病：打呼噜。问：我从6岁开始就打呼噜，声音特别响，没人愿意和我同屋睡觉。去年去医院治疗之后好了一点，可是今年的呼噜声还和以前一样响，请问能消除吗？答：可以通过拜忏、诵地藏经、念佛消除。梦魇。问：我总在梦中被掩住，感觉意识很清醒，想醒可就是醒不过来，想动也动不了，就拼命地让自己醒，醒来后觉得很累，请问这是为什么？如何解决？答：冤亲债主的干扰，最好能够拜忏、忏悔业障，得到冤亲债主的谅解，慢慢就会好转。头疼。问：我从小就头疼，吃了很多药，当下见好，但过段时间又犯，尤其一去热闹场所就会剧烈头疼，总感觉耳朵里有个东西在嗡嗡叫，这是冤亲债主报复的表现吗？答：这是冤亲债主的障碍，建议修行超度。背不舒服。问：背部特别累，好像有东西压着勒着，情绪也控制不好，这是哪里的问题？答：业障所致，要忏悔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3到6个，各行108拜，速消业障，然后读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，平时念佛。消化不好。问：我儿子上高2，学习很紧张，腹泻、腹痛、腹胀，经常想大便，请问怎样才能治好？答：建议你给孩子吃一段时间的素食，换换肠胃。另外，你可以和孩子每天晚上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一次，行108拜，速消业障。平时上下学路上，可以教孩子念南无地藏王菩萨。
亚健康类，工作压力大。问，我自认为自己对工作认真敬业，且不苛求薪水上的回报，只是深感工作压力太大，每天因公事头痛欲裂，害怕因为自己拖公司的后腿，害怕工作做得不完美被别人笑话，害怕领导对自己失望等等。我今年30岁，却总想着赶快退休，请问这种压力是业障吗？如何排解？答：努力修行，乐观大方，放开心怀，不要计较。焦虑。问，在日常生活中，我时常感觉很焦虑，很紧张，不知为什么。答：无明。明了因果，遵守五戒十善，学会放下。肌肉紧张。问，我肌肉紧张，无法放松，好多年了，读经也没见效果，这究竟是时病还是业障病啊？答：可能是业障病。地藏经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心理疾病。胆小。问，我从小就胆小，晚上不敢一个人睡，还常常梦魇，就是俗称的鬼压床。现在修行了，晚上还是不敢一个人在家念经，拜忏还可以，请问如何克服胆小？答：胆小是因为自己的业障重，冤亲债主多，他们的仇恨心理强，所以我们感受到后就会害怕。可以每天多拜忏，少读经或不读经，先向冤亲债主真诚道歉，由88佛为我们化解冤仇，冤亲债主慢慢平静下来了，再诵经超度，就不会害怕了。恐惧。问，请问如何对治恐惧？我对任何事都胆小害怕，应该如何在最短时间解决这个问题？答：心中恐惧是因为心中有问题，这往往是业障障碍。坚持拜忏、诵经、念佛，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就会不恐惧。口吃。问，我的孩子今年5岁，有很严重的口吃，请问这是业障病还是怨孽病？我们夫妻应该如何做？孩子应该如何做？答：恐怕是业障，过去世的业障所致。可以教给孩子念诵礼佛大忏悔文，每天最好能够拜忏，忏悔业障，消除业障。平时教给孩子念南无地藏王菩萨。沟通障碍。问，我感觉自己说话时下巴比上嘴唇长，不好看，因此与人交谈时眼神游移，不能直视对方，甚至呼吸急乱，给沟通造成了致命的障碍。同时还感觉自己的耳朵较小，因此与人谈话时不敢偏头，怕对方看到自己的耳朵，所以显得很刻板，极不自然。我曾经多次看过心理医生，都没有效果。学佛念地藏经后，
仍然没有调整过来。这个心理障碍困扰我20几年了，不知是不是业障所致，有什么方法可以消除？答：这是过去式的业障所致，建议你从忏悔业障开始修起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然后诵经念佛，逐渐消除业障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，问题也会慢慢解决的。社交恐惧。问：我从小很不孝，经常顶撞父母，不敬师长，后来又犯了淫戒，一直维持了几年，接触佛法后改了很多。我从小就有很严重的社交恐惧症和强迫症，现在刚出来工作，经常无缘无故的内心恐惧起来，甚至不敢和人说话，觉得很不自在，脸经常红，很害羞，常常感到压抑，有时情绪会突然变得很愤怒，用拳头往自己头上打。怎么才能让内心舒服一点，平静一点呢？打。这是自己累生累世积累的业障的反应，是冤亲债主的干扰。建议你每天首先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然后再读诵地藏经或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10000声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胡思乱想。问：我总是不由自主的胡思乱想，这是业障重吗？是心控制大脑的思想，还是大脑控制心呢？我很困惑。答：我们累生累世的身口意的活动都是业力，这都是一种力量，会延续影响我们。意识的思维就是这种业力的延续，所以我们会胡思乱想。要通过修行，依靠佛力消除业障，统一磁场，使我们的身心清净，就不会胡思乱想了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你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淫念、邪念。问：我打七前就有好多淫念、邪念，现在通过做功课好点了，但有时这些念头还会影响我的情绪。我暂时没有能力消除这些念头，他们一出来，我就很悔恨，可是越悔恨，这些念头就越出来。我现在很压抑，思想上形成一个包袱，我该如何克服？答：不要理会这些念头，心中念佛就好，用佛的光明代替这些念头。亵渎菩萨。问：由于多年邪淫等不良习惯，我得了亵渎菩萨强迫症，就是明知道很多亵渎的话不能对佛菩萨说，但是心里总有种力量，总是控制不住的那么想那么做，但是想了之后又后悔的不行，我害怕下地狱，
我该怎么办？打。这种现象是业障障碍，冤亲债主的仇怨所致。建议你吃素、读诵地藏经、拜忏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明了因果，遵守五戒十善，逐渐改变自己，断恶行善，自尽其意，慢慢好转。手淫。问：自从初中染上手淫后，我的学习成绩一落千丈，总掉头发，提不起精神，脑子乱，脾气也不好，记忆力下降，腰膝酸软无力。我借来借去，但都以失败告终，我该如何是好？答：每天定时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平时养成念南无阿弥陀佛的习惯，有空就念佛，依靠佛力戒除邪淫。强迫症。问：我的强迫症又发作了，我是强迫思维，十几年前开始的。有一次我忽然想起生物老师上课时讲青蛙是怎样呼吸的，忽然我就试着去控制呼吸，屏住自己的呼吸。现在我经常憋着自己透不过气，非常难受。这是过去被我伤害的冤亲债主的反应吗？我该怎么做？答：是的，坚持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抑郁焦虑。问：抑郁症、焦虑症一般是什么因？怎样修行改善？答：往往是过去杀业所致，坚持吃素、诵地藏经、拜忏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、修行功课。抑郁。问：我抑郁多年，总好不了。我与佛有缘，但学偏了。有幸遇到地藏七，知道这个方法适合，不过深感业力较大，无法自拔。一，我受暗示和梦的影响很大，有一天念佛昏睡时，梦见自己变成一条狗，心情很不好。二，我经常过度追求完美，搞得自己身心疲惫，学佛也是因为这个走入误区。我也知道应该渐进，但很难改。现在打过三次七了，但是做功课的时候经常出现烦躁心、怨恨心，很难走出来。答：不要相信这些梦境和暗示，不要按照自己的习气追求所谓的完美，这其实啊，都是自己贪嗔痴业力的表现。要皈依佛，相信佛，依靠佛，常随佛学，应该明了因果，遵守五戒十善，时时忏悔，时时念佛，依靠佛力转变自己。烦躁怨恨等等负面情绪，都是过去累生累世的恶业积累表现，长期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化解，消除好转。抑郁症。问：我患抑郁症，主要表现是心境恶劣，情感淡漠，容易疲倦。
虽说佛是门中不舍一人，但是我担心我这种状态下修行没有成就。答：这是业障障碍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精神疾病，癫痫。问：我的外祖母、外婆、母亲和我都患有癫痫病，是遗传性的。请问遗传病是什么业障因果？我该怎么办？以后遇到即将发作的时候，我该念什么才能控制住？答：这往往是杀业所致，这要依靠平时的功夫，依靠佛力加持化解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发作时念南无地藏王菩萨。精神烦躁。问：我从小体弱多病，现在又患上严重的精神疾病，心情烦躁，焦虑不安，吃药没什么效果。我刚学佛没多久，由于精神疾病困扰，我心绪混乱，不论是念佛菩萨名号还是念地藏经，都感觉意念不能集中，杂念太多。这些都是业力现前吗？该如何修行消除业障呢？答：这是业障障碍所致，往往是杀业太重导致的，所以不能吃肉了，要断杀止恶，不再制造新的冤亲债主。平时多拜忏，刚刚开始修行以拜忏为主，每天多拜忏，每天拜忏六个，有时间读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平时多念佛，晚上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间歇性精神病。问：我妹妹患有间歇性精神病，应该怎么做才能帮到她？答：这是业障，应该忏悔业障。地藏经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精神分裂。问：
我弟弟患精神分裂已有7年，让妈妈备受折磨，我也因此苦恼。妈妈和我带他四处求医，结论都是只能靠药维持。后来我得知精神分裂属于业障病，便决心为弟弟念地藏经。请问我该怎样回向才能令弟弟恢复正常呢？我弟弟非常善良，常常为蚂蚁喂食，见到老鼠他常常说老鼠很可怜。我妈妈的心也很善良，但是由于家庭特殊原因，她的心常怀恨意，而且极深。妈妈对弟弟的态度有时很好，但也常常骂他，说弟弟是来讨债的。爸爸妈妈可以说是一对冤家。爸爸2007年中元节遇车祸意外死亡，妈妈说这是报应。爸妈这对吵了一辈子，见面像仇人一样的夫妻，究竟是怎样的因果关系呢？冥冥中感觉我来到这个家是还债的，而弟弟是讨债的。现在我们家都是单身，妈妈决定不再嫁。我34岁还未婚，弟弟30岁也未婚。家中每个人都很善良，却无法相处，这是不是我们的共业呢？为了妈妈跟弟弟，我做什么都愿意，我该怎样做才能帮助他们呢？答：家人之间无非是讨债、还债、报仇、报恩四种关系，依据此理就可明了。精神疾病非常难好，往往是当年伤害冤亲债主太狠，冤亲债主的仇怨太重，不能释怀，你也很难代替，建议你自己修行吧。慢慢自己有了力量，也会逐渐影响家人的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五官疾病，近视。问：我女儿近视，是业障吗？该如何处理？答：你可以每天早上或晚上和孩子一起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1到3次，各行108拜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孩子上下学的路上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高度近视。问：高度近视、白内障这些疾病，通过修行六部曲能治好吗？答：可以，有治好的事例。高度散光和弱视。问：我女儿3周岁，本来健康活泼，很可爱，不久之前查出患高度散光和弱视，医生说没法治，只能终身佩戴眼镜儿。我很痛苦，我该怎么才能治愈她的病呢？答：最好和孩子一起每天拜忏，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。孩子平时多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眼压高。问：
我是学生，20岁。最近我眼睛非常不舒服，去医院查，医生说眼压高，但没有什么好的治疗方法。我现在眼珠特别疼，看东西也有点模糊，我怕眼压一直高以后就会失明，我该怎样修行来化解呀？答：这可能是业障障碍。每天要到首先读诵礼佛大忏悔文或拜忏，忏悔业障，然后每天多念地藏菩萨和阿弥陀佛，消除业障。如果你在家里生活，可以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1到3个，根据情况。每天上下学路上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周末如果有时间，可以读诵地藏经，最好吃素或者少吃肉，这是杀生，危害很大。听力差。问：孩子1岁半，去医院查出先天性双侧前庭导水管扩大，医生说吃药打针都不管用，只能戴助听器或者动手术。我不想这样做，请问用佛法怎么做呀？答：建议你和孩子一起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交给孩子念南无地藏王菩萨。你可以定量读诵地藏经，回向孩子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听力弱。问：我女儿10岁，5岁时发现听力弱，医生说没法治，只能维持。我现在引导他每天拜忏，他拜得很快，也很喜欢拜。如果这样坚持，他的耳朵能好吗？答：坚持拜忏，化解冤仇，超度冤亲债主，有可能好转。听神经病。问：孩子2008年9月出生，2010年1月发现听不到，去北京检查，说是听神经病。诵地藏经得知是前生积毁三宝所致，请问孩子有办法恢复听力吗？答：可以试着为孩子念诵礼佛大忏悔文，读诵地藏经，回向孩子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幻听。问：孩子近来出现幻象幻听，看见每个人的肩膀上都有两个小人在上面，一个是好的，讲他好，还叫他做家务，另一个是坏人，名叫夏会长，很坏很坏，还说看见很多人上床了。答：这是看到了无形众生，可以和孩子一起每天拜忏。鼻窦炎。问：我有鼻窦炎，记忆力不好，刚刚接触佛法，因为上学时间很紧张，不知该如何做。答：建议你每天晚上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1到3次，各行108拜，速消业障。每天上下学的路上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蛀牙。问：蛀牙是什么原因？答：往往是杀业造成，坚持功课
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慢慢化解。骨科疾病，颈椎病。问：我有颈椎病，您建议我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三次，念三遍地藏经，念一万声阿弥陀佛。可是诵经要低头的，我就是因为长时间低头看电脑引起的颈椎病。那低头诵经时间长了，会不会使病情加重啊？而且我还担心拜佛动作幅度大，对颈椎有不好的影响。答：可以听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慢慢拜，不会有影响。以下是某位同修曾经的留言，他说：我以前一直没拜忏，真是愚痴啊。昨天第一次拜忏，分两次完成，除腿疼外没有特别的感受。今天也拜了一次，分三次完成，边拜边犹豫，我的脖子会受得了吗？后来想想，许多佛友的病都好了，交给佛菩萨了。中间拜下又抬起头时，听到脖子里咯咯响，我吓了一跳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站起来，活动下脖子。阿弥陀佛，我一年多转动不灵的脖子居然能转了。刚才的响是佛菩萨帮我医病啊，不知怎么感谢佛菩萨才好。脊柱问题。问：脊柱侧弯属于业障病吗？可以通过修学佛法治好吗？答：这些往往是业障病，是过去杀业造成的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类风湿。问：我母亲多年来一直患类风湿性关节炎，看过很多医生，吃过很多药，医生的意思是这病没办法根治。我不知道这个病是否属于学佛人说的业障病。我母亲以前养过鸡，造过不少杀业。答：最好叫你母亲自己每天念两万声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皮肤疾病，小痘痘。问：我脸上经常起很多不痛不痒的小痘痘，去医院看了好多次都治不好，是业障病吗？答：往往是业障，最好拜忏，忏悔业障，化解冤仇，然后诵地藏经、念佛超度，效果会好。痘痘。问：我脸上长了很多痘痘，又红又痒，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大，我能用药水吗？我该怎么办？答：可以用药水，平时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多拜忏，忏悔业障，化解冤仇，然后读诵地藏经超度，平时多念佛，
皮肤敏感。问：我从小皮肤不好，容易起红疙瘩，而且很痒，蚊虫也比较喜欢叮我，而且叮咬后起的疙瘩比较大，有的会变成水泡或者化脓。请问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如何改变？答：沙叶造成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可以改变。风团。问：近来我身上起了很多疙瘩，医学上叫风团，白天基本没事儿，晚上最重，一抓就会出一条条的痕迹，还有整片的红疙瘩出来。请问这是不是业障的反应？答：这是业障，往往和杀业有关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，可以吃药配合。斑秃。问：我女儿患斑秃近10年，我四处寻医求药，花了不少钱，也上了不少当，可是收效甚微，我心急如焚，寝食不安。女儿现在大了，心情也跟我一样。在网上发现地藏期网址，知道诵地藏经能治病救人，我非常激动，我也想诵地藏经，可是我不知道怎样读诵。答：我能够感受到你的心情，你的这种心情啊，就是迫切得救的心，用这种心情去读诵地藏经，消除业障，身心会逐渐健康的。建议你女儿看看地藏期网站，看看打期日记、打期手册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在网站的首页上有地藏经读诵录音下载，可以跟着念诵地藏经，逐渐就会念了。欢迎来打七，系统学习实践佛法。痤疮。问：我长痤疮10多年了，从去年开始读经治疗痤疮，但总不肯好，是我业障重吗？需要去医院治疗吗？答：应该去医院治疗，这是业障没有消除的原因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。湿疹。问：小儿3岁，患湿疹3年，走了好多医院，一直没有起色。小孩小，痒了忍不住就抓，白天好点，夜间看不住就抓破了。看着孩子痛苦，一家人不知哭了多少次，我该怎么办？答：这是孩子有业障，是过去世的杀业导致，你可以定量读诵地藏经，回向孩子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脂溢性皮炎。问：我得了脂溢性皮炎，头发掉得快光了，这是业障病吗？要怎样消除呢？
答：是业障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神经性皮炎。问：我患神经性皮炎多年，这种病是什么因造成的？有什么好的治疗方法吗？答：往往是杀业所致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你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生水泡。问：早在几年前，我手指上生水泡，很痒，还脱皮开裂，但是身上没有。最近几天，身上、头上、脸上都相继生出水泡，很痒，挠破了就是一片片的痂，我很难受，我该怎么办？答：这种疾病往往是杀业所致，要通过修行解决，每天必须要拜忏、诵经、念佛。白癜风。问：我女儿高三，患轻度白癜风，用药效果不明显，该怎么办？答：你可以教你女儿每天上下学的路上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牛皮癣。问：我14岁时突然得了牛皮癣，当时喝汤药治疗，基本痊愈，但后来复发，非常折磨人。我20岁遇到佛法，当年就发心吃素，至今已经8年。最近几年，我总是梦到蛇，梦里特别害怕。我想彻底明白，这个病是我往昔种的什么因，才导致今天这个果，让我如此痛苦不堪。答：这是过去世杀生、杀蛇造成的，建议你每天拜忏、忏悔业障，读诵地藏经超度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银屑病。问：我是一名在校生，得了银屑病，家族没有遗传史。一开始爸妈给我找了一种药，属于保健品，治愈了，可现在又犯了，我很怕，我怕耽误学业和事业，我现在不能继续用那种药了，因为家里没钱了。爸妈都50多岁了，赚钱很不容易，
妈妈让我暂时忍着，等以后家里有钱了再给我治。我知道他们不容易，我能理解，可我现在的状况真的很痛苦，请指点迷津。答：每天念三遍礼佛大忏悔文，每天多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红斑狼疮。问：我从14岁开始得系统性红斑狼疮，一直到现在身体都不好，全身关节痛。有朋友叫我信佛，我该怎么办？答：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凹陷性疤痕。问：我真是太痛苦了，不想活了。一个月前的一个意外，在我脸上留下了一个非常明显的凹陷性的疤痕，疤痕在医学上根本治不了的，请问我怎样用佛法治疗？答：最好到医院治疗为主，佛法修行为辅，通过佛法修行试一试。妇科不孕，痛经。问：痛经是比较普遍的病症，我有痛经史，请问这是邪淫的果报还是冤亲债主导致？多拜忏能治疗吗？还是搭配诵经效果更好？答：杀生和邪淫的后果，拜忏、诵经、念佛可以化解恢复。现在功课可以坚持，平时多念佛。妇科炎症。问：我有妇科炎症，经常腹痛，这是今世的因造成的还是前世的因造成的？我得病好长时间了，很痛苦，很后悔。我第一次读地藏经时，夜里好几次梦到婴儿。答：累生累世的因造成的，要拜忏忏悔业障，然后诵经念佛超度。宫颈糜烂。问：我患宫颈糜烂好多年了，治疗了很多次仍然不见好转，期间打针吃药不计其数，痛苦不堪，这病是否是业障病？我该如何做呢？答：这是业障，要忏悔业障，建议你每天拜忏，多拜忏，业障得到忏悔才能逐渐消除，各方面才能好转见效。金钱失眠。问：十几年来，我总是每次月经前一星期左右不能睡觉，不是因为有心事想得太多不能睡，而是根本没有一点睡意，根本就不能睡。过了这几天睡眠就正常了，每个月都这样，非常痛苦，请问这是不是业障啊？我该如何做？答：这是自己的业障障碍，
建议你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卵巢囊肿。问：我患卵巢囊肿一年多，现在已经到了手术的标准，医生要求马上动手术，但我很害怕，不想手术。我现在的功课是每天16个大忏、3部地藏经、1000000声地藏菩萨圣号。我这样修行的话，这个疾病不动手术可以治愈吗？还是需要再加大拜忏量？答：这要根据业障轻重不同，不能肯定。建议你一边修行，一边按照医嘱治疗。卵巢早衰。问：我38岁，被诊断为卵巢早衰，不来月经了，吃了很多中药也没有治好。对于提前衰老，我很忧郁。这也是业障病吗？可以通过修行治愈吗？答：是的，可以通过修行治愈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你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不孕。问：我从小性格比较阴郁，月经一直不正常，而且一直发青春痘，这让我非常自卑苦恼，不敢看别人说话。18岁那年，我被确诊为双侧多囊卵巢，雄性激素很高，到现在一直靠避孕药支撑，药物一停就不来月经，脸上拼命地发痘痘，我的脸和生活毁了，以后还不能生育，这让我非常绝望。这个病靠修行能治好吗？答：这往往是过去世自己杀业重造成的后果。建议你吃素，每天读诵3遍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3次，各行108拜，速消业障。行善、放生、念佛。无精症。问：我老公患无精症，我们没有孩子，请问无精症是业障病吗？该怎样化解？答：往往是杀业所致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内科疾病。
过敏性哮喘。问：我女儿得了过敏性哮喘，这是不是前世杀业所感召的？答：往往有关，一边到医院治疗，一边修行消除。慢性咽炎。问：慢性咽炎是业障病吗？如何消除？答：可能是杀业所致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滑膜炎。问：我婆婆得了滑膜炎，我应该怎样给她回向？我婆婆是个善良的人，怎么会得这样的怪病？答：这往往是杀业造成，是吃肉的后果。最好推荐方法，让他自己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消除业障。尿频。问：我今年27岁，尿频2-3年了，吃了很多中药都不管用，很痛苦。这是业障吗？我该怎么办？答：是业障。地藏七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五脏六腑。先天性心脏病。婴儿。问：宝宝1个月大，患先天性心脏病，我怀孕期间曾放生并替宝宝诵经回向几百部，可宝宝现在状况不好，是业障没消完吗？我该怎么办呢？本来生完宝宝我就诵经回向自己了，可发现宝宝身体不好后，我不知该继续诵经回向给宝宝，还是回向给我自己。答：可以定量读诵地藏经，回向孩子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然后读诵一定量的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这样反复循环，要观察孩子的状况，自己调整。先天性心脏病，成人。问：最近体检查出心脏上有2个小洞，诊断为先天性心脏病。以前也没觉得身体怎么样，可是家人很急要我做手术。请问这病是生理病还是业障病？我不想做手术。如果坚持放生行善，每天念佛念经，有没有效果？答：这是业障，建议你每天拜忏，忏悔业障，读诵地藏经，念佛，放生，行善，吃素，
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心脏病。问：我母亲55岁，患心脏病5-6年了，今年发作导致脑血栓，半身动不得。她现在的情况很糟糕，晚上老看见鬼，嘴里胡言乱语，脾气也很坏。我知道这是她业障现前，我该怎样帮她呢？答：你可以教给你妈妈念地藏菩萨，每天多多益善，告诉他可以不见到鬼。肝炎。问：我朋友患乙肝大三阳，但肝功能正常，属于乙肝携带者，这病影响他十几年，请问能否通过佛法治愈？一般需要多长时间才能治愈？答：可以试试，要根据每个人的具体情况来定。肝硬化。问：我23岁，患肝硬化，我该怎么办？答：这是业障，往往是杀业所致，最好吃素、拜忏、忏悔业障，读诵地藏经，超度冤亲债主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肝腹水。问：我姨父由肝硬化发展为肝腹水，前天医院下了病危通知单，家属该如何帮他？答：建议你教姨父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每天多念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家人可以定量读诵地藏经、放生，回向病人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肺病。问：同修的母亲最近检查出肺部出了问题，结果可能不好。目前这位母亲每天念2000声佛号，可以这样回向冤亲债主吗？答：交给他的母亲每天念礼佛大忏悔文10遍，每天念20000声地藏菩萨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慢性肾炎。问：我有慢性肾炎，我过去有严重的邪淫，现在很后悔，我想尽快消除业障，该怎么做？答：依靠修行消除业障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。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。每天念地藏经，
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魏延问：昨天到医院检查，查出慢性胃炎，伴随陈旧性出血以及食道炎。一，请问是什么原因得了这种病？二，我平时也放生念佛，为什么还不痊愈？三，我应该重点修什么，注意什么？答：一，往往是杀业。二，我们建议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每天拜忏三个，诵地藏经三部，念佛一万声。肿瘤、癌症、甲状腺囊肿。问：我念佛两年多了，最近得了甲状腺囊肿，医生建议穿刺，已经穿过四次了，就是不好，我该怎么办？答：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肿瘤，腹部。问：我姐姐今年32岁，被查出卵巢囊肿、腹水、右侧腹部有肿瘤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呀？有没有解救的办法？答：可能是杀业所致，可以念礼佛大忏悔文、念地藏经或南无地藏王菩萨。肿瘤，子宫。问：我子宫内长了一个肿瘤，前几天在北京打气，打气后肿瘤还在生长，医生让我做手术。我脖子上也有一个，并未确诊。我想是不是堕胎的孩子在子宫内，要不要动手术呢？答：一边治疗一边修行，化解冤仇，消除业障。癌症。问：癌症晚期患者念佛能治好吗？具体该怎么做？答：每天念10遍礼佛大忏悔文，如果可以拜忏最好，每天念地藏经或南无地藏王菩萨，越多越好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平时念念阿弥陀佛，如果病重直接念地藏菩萨就好。肺癌。问：我是一名18岁的肺癌患者，2006年患病，至今已经将近5年了。打气之前，我几乎走到绝路，天天卧床在家，无法止住疼痛，跑遍了全国的西医中医，所有治疗方法都用尽了。8月份与妈妈一同到西安道场打气，才把上述问题一一解决。回家后吃素，坚持功课，很欢喜。9月中旬，觉得自己坚持功课的心力弱了些，
九月下旬到十月初连打两个期。9月24号到10月8号，我在道场连续半个月失眠，头部胀痛，体力急速下降，又出现了过去病症爆发时的种种不适，头晕呕吐，像化疗一样，喉咙中有吐不尽的白色泡沫，因为口干而说不出话，不间断的咳嗽排痰，狂吐不止，肺部又开始疼痛。虽然回家之后各种不适都缓解下来，肺部比打气前轻松了一些，但是仍然睡不好觉，头部压力大，咳嗽的时候太阳穴疼。我现在正念不足，无法鼓励自己，躺下就不想起，也不想做功课，精神极度郁闷，找不到一件开心事儿。我要如何才能脱离困境啊？答：得了癌症，显然是自己业障深重，各种阻力强大，冤亲债主较多，所以每天呢要形成做功课的规律，定期定量的拜忏、诵经、念佛，克服阻力、惰性、苦难、迷雾，真心坚持，就是一条心，相信佛菩萨，依靠佛菩萨，不怕苦，不怕累，天天坚持，时时坚持，刻刻坚持，规律的修行，规律的生活，乐观的对待生活。每天早上起来，看着太阳，对着太阳念阿弥陀佛，感恩父母，感恩世界，感恩众生，感恩佛祖，相信自己一定能战胜疾病，健康的生活、工作、修行。肺癌晚期。问：我父亲是肺癌晚期，已经转移，我该怎样做才能拯救我的父亲？答：建议你父亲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多多益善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胃癌。问：我爸爸是胃喷门癌晚期，病灶疼痛，而且全身疼痛，觉都不能睡，我该怎样帮他？答：教他念地藏菩萨，每天多多念，晚上回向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睾丸癌。问：我患睾丸癌，现已切除，但转移到了双肺和腹膜，请问病因是什么？以后我该怎么做？答：这些疾病往往和杀业有关，病症的转移说明内在的业障毒素依然很严重，要坚持吃素，坚持忏悔业障，每天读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平时呢多念佛，每天时时刻刻都要放在佛上，坚定地相信佛，依靠佛，战胜疾病。疑难杂症。先天愚行。问：我儿子一生下来就被确诊为唐氏综合症，也就是先天愚行，之后大小病不断，并且伴有多种复杂的病症，做了先天性心脏手术之后呼吸仍然困难，看过许多医生都查不出个所以然。现在他1岁多了，抵抗力差，总感冒导致呼吸困难，食欲不好，可以说吃不好睡不好，他反应能力差，四肢乏力，坐不稳，照顾他的大人更辛苦。我经常定期念经回向给他的冤亲债主，但是听一位出家师父说，这种病逆转的可能性很小，不过学佛比不学佛强，请问真是这样吗？答：孩子的业障是过去是杀业太重，业力延续到了现世的果报，很难扭转了，可以定期诵经回向，逐渐化解，
从孩子这里真正要明白因果可畏呀。脑瘫，问，我有一个8岁脑瘫的孩子，走路不行。我和孩子已经吃素1年，怎样才能使他早日康复啊？答：平时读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也可以定量读诵地藏经，回向孩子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多动症，问，我姐姐的孩子今年9岁，6岁时查出患小儿多动症，孩子聪明但是好动异常，上课注意力不集中，生活学习拖拉，不能独立地完成学习，惹事儿叛逆，谁的话都听不进去。学校多次表示希望他转学，可是又能转到哪儿去呢？家长很苦恼，不知道孩子将来会走向何方，而且家长的脾气也很不好，家庭像要崩溃了一样。请问孩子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有办法恢复正常吗？答：这是孩子过去是杀业重引起的问题，建议家人和孩子每天晚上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2次，各行108拜，速消业障。平时多念南无地藏王菩萨，晚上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。抽动症，问，我从7岁开始患抽动症，10年来吃了很多药，花了很多钱，效果都不大。听我爸妈说，我7岁之前很懂事儿，自从得了抽动症就性情大变，特别暴躁。这2年脾气好了不少，但是抽动症的症状还有，常常会不自主地摇头、斜眼儿、胸闷，头也很难受。我该怎么做呀？这是业障病吗？答：这是业障病，是过去是杀生伤害的众生的报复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神经性贪食症，问，我1年长胖60斤，医生说我患了神经性贪食症，就是自己控制不了自己吃。我现在每天还在长肉，总觉得不是我在吃，而是别人在吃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答：这是冤亲债主在通过我们的神经系统表达他们想吃饭的意思，我们控制不住就不停地吃，要超度冤亲债主才能解决这个问题呀。建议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离苦得乐、往生净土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糖尿病，问，牛皮癣、糖尿病这些难治之症是业障病吗？我父亲有糖尿病，中西医都没治好，他自己不信佛，也不会去念。我想为父亲念地藏经，那我自己的病跟父亲的病该怎样回向呢？答：
往往是业障病，念地藏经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就好。不要管你父亲，现在没有能力，先管好自己。问：我父亲70多岁，前段时间患了咽喉癌，念地藏经，但是没有拜忏。一段时间后病情稳定，没有再发展。后来我父母找人咨询，那人说他们年龄太大，念地藏经太长，建议他们每天念108句灭定真言，说是相当于一部地藏经。可是最近检查身体，又检查出糖尿病了。我建议父母念地藏经及忏悔文，可是他们嫌太长，还说家务事太多没时间。请问我该怎么办？答：患了病就是业障重，所以要吃猛药治疗，每天坚持拜忏、诵地藏经、念佛。地藏经是长，正因为长所以才念，这样佛力加持的时间就长，效果才能好。脑血栓。问：我爷爷80岁，因为脑血栓导致半身不遂，现在病情逐渐的加重了，给他本人和我们家带来了极大的痛苦和负担。我爷爷不信佛，而且现在神志不清，劝他念佛是不可能的。作为孙子，我能为他做些什么呢？可以念地藏经给他回向吗？答：可以定量念地藏经，回向你爷爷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帕金森。问：2年前，由于中药输液治疗不当，我得了帕金森综合症，手脚开始不灵活。这是业障病吗？是定业吗？有人说业果已经形成，定业不可改，是这样吗？答：这恐怕是业障，往往是过去世的杀业所致，通过佛法修学可以改变。地藏期提倡吃素、诵地藏经、忏悔、放生、行善、念佛，建议大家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坚持功课，坚持学习，坚持行善实践，逐渐消除业障，身心清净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附身。问：我被冤亲债主附身快5年了，他们控制着我的吃喝拉撒等一切事情，让我很苦恼。请问如何请走他们，以后不再来了？答：要忏悔业障，每天按照礼佛大忏悔文拜忏，速消业障，每天念地藏经，回向自己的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，离苦得乐，往生净土。每天念阿弥陀佛，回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莫名寒冷。问：我母亲连续好几年过年时，晚上冷得不行，浑身都痛，但不发烧，不知是怎么回事，我该怎样做才能帮助她？答：冤亲债主、历代宗亲的反应，教你母亲平时有空的时候，半天念地藏菩萨，半天念阿弥陀佛。